下去拿那个很好吃的饮料了。简单，就是这个太好吃了。今天要尝这个味道的，叫百香果、橙子，这个是就日常补充营养的那款。我这次来新西兰被这个饮料种了一个大草。我们现在出门吃午饭了。哇，新西兰这个天空真的可以让我一天感叹无数次，天气真的好好啊。不过真的有一点那种入秋的感觉，怎么就是上午还凉凉的哈。我们现在来这家吃叫姆萨西。我们现在来了一个超市，下午一会儿要我们去一个 resort， 然后买一点什么小吃带过去。喝辛拉面。辛拉面。就在这边，感觉自己的整个心情每天都会很好。好好看哦，这个天气。是。就像头顶上顶了一幅画一样。对了。来一个地方最喜欢的事情就是逛超市啦。没有，好洋气啊这个机器。就好了。哇！迅雷不及掩耳盗铃而响叮当之势。对，大部分的肉都在里面。哦，好神奇哦！这个就是我很喜欢吃的那个叫 Chia Sisters， 然后我们要不就买这个吧，因为那个对这个不是特别好喝，我觉得。是吧？这个好喝吗？对，这个还不错的。这里有好多很神奇的饮料。No Only， 这是什么？喝一个啥呢？喝一个 Detox， 尝尝看。很热衷于到哪里都热衷于排毒的小刘。哇哦，酸奶天堂，好多好多酸奶。小朴，这是不是布丁？我要吃一个布丁。这种果冻。萨拉米。对，好吃。刚在超市买了他们一个巧克力奶。好好喝啊！我们现在来了奥克兰周边一个，算是什么比较乡下的地方，靠海的一个，但是这边就是超级美的，然后可以度假。是的，我们来了，我们今天就是准备在这边住一晚上。Castaways， 奥克兰。这个Late check out 都是12点的话，他们正常 check out 是几点？10点。4点。Oh my， 这就是新西兰。大家都起得很早是吧？就是。他们 check in 最早是2点。2点，因为他们要打扫。OK。Cool。Done。So where is the 中国的 late check out 是最晚的，我觉得。中国的 late check out 可以到3点。我们来谢我们的酒了。谢我们的酒和我们的行李。我们还带了好多好吃的过来春游。这边是我们的租的这个房间，这个是一个大的客厅，外望出去就是一个，看就是海，哎，还蛮暖和的。这里它是开了暖气吗？上看空调。
这块就是一个厨房的区域，就很像以前韩国我们会去的那种 pension 一样，就是一个小的度假屋。这个是后院儿。 아, 여기가 바비큐 하는 그런 구역이구나. 外面这个房间也是一个能看到海的。我还怕这边会凉嘛，因为在海边，但是它这个房间好暖和。我们带了 tomato 白葡萄，先把它冰一冰吧。第一件事情，先要把酒杯冰起来。 这里面有好多水果，带了蜂蜜，蜂蜜用来解酒。今天带的是15加。萨拉米这个真的超好吃，还有这种脆脆的芝士，我买了好多这种脆脆的芝士。我决定等我回去之前要让你带着我大采购。对，买一堆回去。哎，你知道我刚来这边的时候，我能逛3个小时的超市，是不是？哎，我感觉这个超市真的超有逛头。我还买了2个木瓜，我超爱吃木瓜，韩国没有木瓜吃，你知道吗？真的。韩国只有青木瓜。这里是买了一个这种红辣椒芝士，你吃过这个吗？没有。这个很好吃，这个很配酒。然后这边我买了一个这个mozzarella。 我想吃这个，好可爱啊！这个小小的，对，这个是我爸买的一个很奇怪的芝士，它外面像是裹了一层蜡一样。这个是一个咸口的杏仁儿。你老公跟我说这个巧克力公司会在什么？ 每年举办一次4月还是什么，举办一次巧克力大会，然后举办一次比赛，然后赢的人有奖金，然后那个比赛就是在山头上面滚巧克力，谁巧克力滚下来滚得最快。Really？ 我上听他是知道。噔噔，茅台白粥，然后带了一个香槟，带2瓶 tomato 的白葡萄，然后还有醒酒专用麦努卡15加。 谢谢，我们来吃晚饭了。这边在海边的一个餐厅，这里是它的甜品区吧，大概。对，这里面是这样子的。哇，竟然还有人坐在外面，他们真的很厉害。我们刚刚坐那个蹦蹦坐下来的时候，都有点觉得冷的受不了。 是我们点的一个鸡肉串儿。这么一大盘9块钱，这超市买都不止9块钱。真的。这么大。超市里面买的很神奇，外面像蜡一样的那个芝士。哦，它就是外面一层。哇哦，让我闻闻。挺香的。哦，好香！它有那个，它是那种烟熏过的味道。你闻闻看，小胖。它是那种 smoky 很치즈그치。我喜欢。带回去。带回去。干杯！我们的第2顿，开心。我们现在到了，就是昨天我们视频里面看到的这一片海滩，这是一片黑沙滩，就是它的沙子是黑色的。我们来了一个生蚝场，我们来吃生蚝饼。今天下大雨，但是还是很开心。下雨天还是别有一番风味。这块生蚝场的这个就是卖生蚝的这些小吃的这个车啊，只有周6、周日才开的，超级可惜。当然，我们今天来
来吃中餐。终于今天来吃中餐了。对的，我们今天其实因为下大雨，然后整个白天我们的状态都是很蔫的。去了个生蚝场，吃了他们那边很多小吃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回家，各自倒头就睡，就回血，然后回到现在。我们就出来吃中餐了，感觉吃中餐是很好的那种，就是可以养胃、治愈、回血。对。鱼你要怎么炒？小朋友你小心。椒姜中是吧？哦，这个是或者可以撒黑色的，好了吗？看着也太香了吧！哦，它这里的烤鸭真的。这个是新西兰的特产，只有新西兰才有的小龙虾。往下一点，你往下一点。from New Zealand。小朴的最爱避风塘炒，今天不是炒蟹，今天炒的是龙虾。这是 Daisy 说的很好吃的布丁。谢谢。今天天气太好了。逗你喜欢的狗狗。我们果然是活在天气里面。昨天我们两个就是双双不怎么营业，而且就是我不知道为什么，不知道是我的心理原因还是我的生理原因，就是我一遇到下雨的天，我就会比较容易头痛。哦，我也是，那种喘不上气。对，是的，很闷的那种感觉。对的，再加上前天晚上还喝了个大酒。对，真的是喝了个大酒。对，喝到晚上3点多，所以昨天我们暂停营业的状态。但今天呢，天气非常的好，就是下完大雨以后，空气的新鲜度都要比前2天还要好。这边的空气已经是好到让我觉得真的很好了，但今天整个就是觉得在洗肺。今天我们要去一个小岛。这个小岛呢，本来是我们4个人的日程。我们去那个酒庄那天 ，Daisy 晕飞机了，那个飞机真的很颠。那2天，他都是有点晕车晕船的。我们就是纠结了半天，要不要取消了算了。然后我们 Daisy 老师觉得我们来一趟太遗憾了，硬是把我们2个人送去了。哦，那个小岛你们不去真的会后悔。真的吗？真的很美，而且我觉得你们2个人去比我们4个人去可能更好。没有，那还是4人行都比较开心一点。那个小岛就是真的那种很浪漫。不是本来不是我们2个去浪漫，他们2个当摄影师的吗？今天呢，就是我们的4人小队分成2人小队分开行动的一个时候，到了下午吧，差不多我们再重新汇合。今天晚上一起去吃大餐。怎么时间过得那么快啊 ，Daisy？ 哦，真的。我还记得我第1天去接你。对呀。明天你就要走了，简直不敢想象。最后一天了，要努力记住这里好看的云和蓝天。약간 캄보전의 바징 같아. I remember when we used to be in love and we thought. 当当，这是我们今天要坐的飞机，好可爱的一架黑色的直升机哦！我现在已经闻到一股很海水的味道。拜拜，玩得开心，enjoy，拜。现在来坐直升机啦！再见，再见。 Nothing could ever keep us from partying, leaving this romance behind. But now you're gone, and all I have is
这家是我们今天中午吃的餐厅，叫 Kimaha， 反面就是摘啦。拜拜。海滩好热啊！我们为什么要带衣服过来？有好多小朋友在这边学冲浪，超级悠闲，就是好幸福的那种感觉哦。我也可以开始听海嘎，好吗？不好。为啥？ Ini kami itu 엄청 화이팅인 거잖아. 发现，阿爸，哇，真的美。 I didn't forget you, baby. 豆泥，这是你喜欢的姐姐。 那边有妈妈。默默，这只狗狗玩水玩的也太开心了。 Little brand new star. I saw you walking. 这里好适合喝那个奶香甜。可以。 And I wish you happiness. But sometimes I wonder 一个生蚝，然后点了一个蛋。 all this time you're still on my mind. 我们点了一个菲力牛排，然后点了2个虾。我最近真的很喜欢吃焦糖布丁，听这个清脆的声音哦。 'Cause baby, yeah, I didn't forget you. 现在要坐船回奥克兰了，这次就是飞到这个小岛上来吃个午饭。啊？ 有用。你要有用。 对。 你有用去哪里？ 到韩国。 到韩国，神经病！好好看啊、哦，这个码头。这个第一排。在船上，我就一直在修照片，小朴就一直在看他的威士忌。你怎么可以有那么多的威士忌可以看呢？啊，早上看威士忌，中午看威士忌，晚上看威士忌，睡觉前也看威士忌。我吗？都在玩的威士忌，是呀你呀、中国工商银行。ICBC。去办卡吧。我不是之前听你说这里的麦当劳的那个 ice cream 很好吃哦，想要不去吃一个？或者带你们去吃 Movenpick。 啊，哪个比较好吃啊 Movenpick 是新西兰真的吗？麦当劳哪都可以吃。对，哦，可以啊。这种天空面积很大的地方，就能把脸照得很好看。哦，真的，超美颜。对，再加上 Daisy 的参数，绝了。你们今天去的那个天气，那几个小时简直无敌了。哦，真的太好了，老天给面子，真的。 现在都没有早上那个天气好，是吧？回来的时候我又在想你，幸好没去了。反正那个船还是蛮颠的。哦，对对对，就是我修图修就想吐了，然后就没修了。上车了，我们去吃 ice cream。下面正在搞什么活动？好多好多的人。 Thank you， 超可爱。马戏所，我点了2个球，这个是不是可以？嗯。在奥克兰的最后一顿，在这家叫新，哎，一起来，在这家叫新美楼。 那个打气你来，打气我也不太行，我会手抖。没事，你先意思一下，来。好了，我来帮你完成了。开酒太重要了，一不小心就特别是老老酒，酒。怎么抢这个 spring？ 这是打气。这比你们都老。哇，你敢拿吗？我有点害怕。你站那个旁边，感受一下那个有多。看看这样。哦啊！好大一个啊！谢谢阿姨。
先从哪一个人开始？先从好。我在收行李，然后他给我拿了1袋、2袋、3袋、4袋、5袋，然后她老公还说就没几袋，拿了这么多东西让我带走，我的天呐，超感动。我觉得可能真的需要一个箱子。今天依旧是下来找吃找喝的一天，但是今天是最后一天了，因为一会儿就要去机场了。我现在想喝杯咖啡。早上好，我包包已经背起来了，现在真的是要走了。早上好呀。早上好呀！走之前要拿一下我最爱喝的奇亚籽，作为早上第一口真的太棒了。弟弟他给我装了好多瓶在我的箱子里，但是早上还是忍不出来，舍不得。感觉你昨天才刚来，我的天，太快了，又爽了。我们以后可以一直约夏天，是吧？对，我们可以约新西兰的夏天，主要是我们都太不喜欢冬天了。我觉得可能还得再买一口那个，这是我们昨天喝的那个超好喝的，我已经准备好了在冰箱里。这个是我昨天跟 Daddy 喝到的一款超好喝的长相思，就是它的整个香气、对口感、果香和花香，真的就是印象中的新西兰的味道，而且它发挥的就很极致，它也没有什么特别个性的味道。那我来一口，必须来一口。我醉了，真的。干杯！站在你旁边都闻到了这个浓浓的西柚味，是不是？太清香了。我给你们洗的那个，kiwi berry， 让我带在路上吃，有一种要去春游的感觉，被妈妈照顾的好好啊！啊，下次再见了，卡佳。我们行李箱也都买了这个颜色，是吗？绿色的还是黑色的？都有。这个再贴在哪呀？贴反面吧。拜拜拜拜，这下真的要拜拜了。真的是拜拜了，我们要进海关了。这还进？是不是不可以进？可以啊。哦。拜拜拜拜。哦哟。嘿，기분 좋네. 사랑해. 맞지? 얼굴이 예쁘죠? 귀여워.拜拜。好吃吗？这个真的很有意思。爸爸妈妈回来了呀！妈妈，到家了，两个人现在已经困到不行了，因为我们今天晚上11点多才到的家，都没有看到多尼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快点睡觉，第二天早上快点醒过来。明天早上要看多尼。是的，拜拜。拜拜。